书接前文，说这个故事暗中有暗。玉姑看文海太累了，愁的不行，帮着他参考。首先看这衣服，一眼认出来了，自己的衣服能不认识吗？同时玉姑心细，凡是自己的衣服在底襟都留有记号，这个记号是拿针线绣的，旁人不知道，他自己知道。每件衣服都绣个小小的万字，那意思万字不到头。呀，夫君呐，这衣服是我的。真的真的，你看我敢说哪件上都有个万字，这是我亲手绣的，是吗？快看看。一看这几件全有。那你的衣服怎么跑到老莫头手去了？那么根据老莫头所说，有一个和尚穿着衣服到他家，那和尚肯定是从我们家来的，这事情一传我爹，不就清楚了吗？对呀，玉姑啊，你真是深明大义啊！这玩意儿株连到岳父老泰山，我于心不忍，但是法理难容啊！现在就得以公治公啊！该让他老人家露面就得露面，该到堂上就得上堂啊！你不要怪我，怎么能呢？我相信我爹再怎么嫌贫爱富喜新厌旧，他也不是杀人凶手。哎呀，一问就清楚了。我连夜禀报知府大人。这曹文海连夜把门扣开，一五一十跟知府说了。是吗？老头乐得睡意全无，披衣而起，跟文海两个人这一唠，甚至把玉姑也给找来了，一说心里透了亮了。哦，原来如此，本官心里有数了。等到第二天升大堂，传下飞钱火票，把张百万立居所带拿到公堂。咱说这个张百万2年呢，瘦了能有6斤，女儿跑了，他能说不担心吗？想到女儿玉姑就掉眼泪呀。虽然有万贯家财，有什么用啊？没儿子，没人继承，大女儿那样，二女儿这样，我死不瞑目啊！有时候偷着掉眼泪，但是有一肚子的苦水又不敢说，像贼似的天天犯嘀咕。嘿嘿，没想到早晨起来还没等吃早饭呢，当差的就来了。你是张亮张百万吗？是。走吧，哪儿去？到地方你就知道了。锁上，花楞给锁上了，连推带拉，拉到知府衙门。张百万也是腿肚子转筋呐，到这儿也害怕呀。等大人升堂之后，把他带上来，他跪倒在地，往上叩头：“小人叩拜大人。”你叫张亮？正是。张百万怎么回事？哎呀，那是大伙给我送的绰号，久而久之就变成我的名字了。我且问你，2年前，也就是说，老姚家要上你们家迎亲的头2天，你们家发生什么事了？老爷，我糊涂了，我们家啥事儿没有。张百万，你不要狡辩，本官全部了解案情了。如果你要狡辩，当堂你要吃苦，你明白吗？还用我给你讲个故事吗？张百万呢，我给你提个醒，你是不是喜新厌旧，想把你女儿玉姑许配给老姚家？你家张灯结彩准备喜事，就是准备老姚家来迎亲。想不到这个节骨眼上，
你原来的姑爷曹文海回来了，你把曹文海安顿到家里头，你心里想的是喜新厌旧，想给他俩钱把他打发了，没想到当夜晚间出了事儿了，你的女儿玉姑跟曹文海两个人私奔了，你还领着人兴师动众四外去找，你还到金姑家里去过，也就是你大女儿，对不对？到你女儿家里怎么找的？以后都发生什么事了？你还不如实的讲来，甭管这些都清楚，后边的事儿还用我替你说吗？呀，张百万傻了，这官是神仙，怎么知道这么多事儿啊？其实他哪知道文海跟玉姑都跟说了，所以当官的才了如指掌。张百万事到如今只好说实话了，大人容禀啊，怪事儿，真是怪事儿啊。他就怎么把上金姑家里找，金姑支支吾吾不让他搜，他产生了怀疑，后来把那柜子抬到家里，认为是玉姑和文海，结果打开一看是个死和尚。他怕老姚家来逼亲，为了掩饰出的下策，把和尚扮作成玉姑，拿玉姑的衣服勉强给他套上，一共6、7件，给他勒上鞋子，戴上凤冠，配上虾皮，塞到棺材里头了。没想到半夜诈尸了，和尚跑了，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之后第二天听说和尚死在井中，我害怕不敢张扬，因为这个事儿牵连着我呀，一直2年多我不敢说，成了我的心病了。至于和尚怎么被杀的，小人是一无所知。今天大老爷问我，如实的全供出来了，大老爷信不信在您可以详细审查。这事儿对上了，前后脉络清楚。和尚跑了，肯定跑到老莫头的豆腐房去了，于是发生后来的事情。画供画了供了。张百万，案子尚未结束，你不能回家，暂时把你软禁起来，你可愿意？老爷做主，把他拘留了。能回家吗？虽然是拘留了，好生款待，因为知道这是玉姑的爹曹文海的老泰山，吃喝不愁，行动受到限制。那这案子远没有结束，前半截都清楚了。到了老莫头家之后，乃至离开老莫头的家，发生以后的事儿，和尚死了，怎么死的？谁杀的？这个环节弄不清楚，这就了解大觉寺周围的人家地方提供情况。地方说呀，这2年有点变化，在我的治下有个老王家屠户，王屠户搬家了，他的买卖挺红火，在市场里头人送外号王一刀啊。他切肉有准头，一刀下去分毫不差呀。他卖的肉也最好不过，挺好的，他兑出去了。2口子搬走了，因空信渺。本来他那2间房值银子仨瓜俩枣他就卖了，好像有什么难言的事情。再一了解，别的情况没了。这个王一刀上哪儿去了？他问地保，此人长得什么模样？跟正常人没什么区别，就是个儿高一点，长得挺膀。媳妇儿长得胖不大的，说话都是标准的太原口音。另外他们的特征嘛，原来开过酒馆，他会熏肉，那肉熏的还一绝。这地保一提供这情况，文海在旁边，
忽然想起了在交城县下酒馆的事了呀，天下有这么巧合的事情吗？他心蹦蹦蹦蹦蹦直跳啊！荣等问完了，大人退了堂了，文海就说：“干爹啊，我向您提供重要的线索，是这么回事。当初我没太注意，我认为他说醉话呢。但是根据白天地保所说的情况，相当吻合。莫非那个王掌柜的就是王一刀王屠户？那个女人就是他媳妇儿，就在交城县，是吗？管他是不是，一问便知。马上签署公文，叫新任的交城县的县令马上把王一刀他媳妇儿捕获送交太原问讯。上级的话底下闻风而动啊，没过几天把两口子给押来了。等升堂这一天，把王一刀王屠户给带上来了。陈公给他相面一瞅，这家满脸的凶气，这个偷着把地保给传来了，让他站到屏风后头，问他是不是王屠户？没错，爷爷，他在哪儿眯着呢？就是他呀，这不王一刀吗？确认了身份，大人啪把桌子一拍：王一刀，你还不把当初如何杀死和尚的经过供出来吗？你往哪儿跑？跑到哪儿也得把你逮回来，还不说实情更待何时？本来王一刀想不承认，但是又一想，无凭无据能把我逮来吗？肯定不能啊！哎呀，谁把我卖了？也罢，别遭罪了。我不承认，肯定得堂过不去啊。那家一收拾我，死去活来，到头我还得承认。尤其这2年来，我整天提心吊胆，做噩梦啊，那个滋味也不好受啊。因此王屠户往上叩头：大老爷，您不必着急了，我说我就是杀人的凶手。讲怎么回事？是这么回事。他说了，我卖肉去起得早，我走了，没到市场，我忽然想起来秤没拿，做买卖的没秤怎么能行呢？翻回身我来取秤，到我们家门口不远，我看地上俩人滚打，到近前一瞅，是那和尚，我叫什么名我想不起来了，要对我女人无礼，我一见火往上撞，因此我一刀我把他宰了。老爷，平心而论，我可不敢杀人，我是警告他，给他放点血而已。哪知道这一着急下手太狠了，脑袋瓜子扑了下来了。之后俺两口子害怕了，把他给尸体就扔到井里了。的确我是杀人凶手。这一说是真相大白啊！原来如此，画了功，杀人凶手找着了。之后陈公又做了一些细致的工作，这一篇升了大堂了，围观的老百姓上万，把衙门都要挤倒了。陈公升做大堂，处理此案。莫老五老莫头无罪开释。您说这老头怎么活过来的？太不容易了。家里那么困难，这2年多就更困难了，一贫如洗。女儿上姨家去住去了，闻讯之后赶回来接他爹呀。父女2人抱头痛哭。陈公心也软了，心说他家里得给点资助，出钱的人肯定有，谁呀？就得落到张百万身上。
你家不有钱吗？你呀也算罪魁祸首，不罚你点银子出不来这口气。然后带上张百万，你可知罪？张百万不知道怎么处置自己呀，往上磕头带响，老爷明鉴，老爷公断。张百万呐，都是因为你才引发了下面一系列的事情，本应从严处置，抄没你的财产，把你流放4000里，你就得做外丧鬼呀！念你年老昏花，一不十足，算了吧，从轻发落。你认打认罚，认打充军，认罚你得拿点银子。认罚呀，认罚呀，老爷您说个数吧。凡是我能办到的，我绝不推辞，也不能难为你。认罚拿文银500两吧。行，500我出，现在我就拿。另外张百万呢，你想不想你女儿啊？想啊，想的两眼望穿，可想有什么招？先退在一旁啊，派人取银子去，银子取了之后，一会儿就放你回家。哎，谢老爷。总而言之，一切全处理完了，老爷退堂了。老百姓奔走相告，哎呀，这案子了结的太漂亮了，都替老摸头高兴。单说陈公退堂之后，把预估文海找到屋里，派人把张百万也给找来了。张百万不知道啥事儿，等进屋一瞅，这不我女儿预估吗？大白天我做梦，这不可能，这明明在我面前站着。爹，不管怎么地是父女呀，血缘的关系，女儿再恨爹，那毕竟是爹呀，把自己抚养成人呐。预估过来一跪一哭，张百万知道是真的了。我的丫头喂！哭罢多时，文海过来了。老人家，曹文海叩拜岳父老泰山。你怎么也在这儿？曹文海一笑，嘿嘿，老人家您听我道来是怎么回事。张百万一听恍然大悟，感谢陈公，于是跪倒在地。大老爷，你行德积善，您能寿高过百，您积了阴功了，全怪我糊涂，啪啪撤自己的嘴巴。陈公一笑，算了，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呀？不过你这过引出多少麻烦来？官司了结了，你家人可以团聚了，你愿意把女儿接回家吗？愿意，求之不得呀！将来我不在了，我万贯家财都是他们夫妻的，都给他们。大老爷，我也忘不了您的恩典。喜中悲，悲中喜。大老爷这才说，我罚你500银子，我不要，官府也不要。你可知老墨头受的什么罪呀？本来就穷，2年多的官司，一贫如洗，连个破家都没了。这钱叫他开个豆腐房，好让他养老。你服这个判决吗？我太服了，大老爷，我再给拿500，我送老墨头1000银子，您看怎么样？就等于他替我顶了罪了。如此甚好。你看真别说，老墨头还真发了财呢，开了个漂漂亮亮的豆腐房。
那会儿一到山西太原府，一打听老墨家豆腐远近闻名，不为买豆腐，想看看这人。老头后来也胖了，姑娘也找了个好人家，得了个善终。张百万把女儿姑爷接回家去，一家人团聚。至于杀人的凶犯，那后果可想而知啊！秋后处决，把王一刀脑袋砍下来了，他媳妇儿属于帮凶，流放3000里，结果死到大沙漠了，这也算是罪有应得。这个案子就画上了句号，但是可没完。怎么说没完呢？转过年的春天，喜信传来，吏部下了文了，曹文海提升为石门县县令，升了官了。连文海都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怎么能可以做知县呢？我连功名都没有。后来得知，闹了半天是陈公花钱给他打点的，心思那么年轻，那么能干，帮着我破了那么多疑难案件，是不是老在我身边把这孩子给废了？保举保举他们。上下打点，吏部才下文石门县县令。文海乐坏了，来谢过陈公。陈公说：文海啊，你颇具才干，在我的身边你废了，这次赶往石门上任，我希望你能破获更多的疑难案件，你要为本地的老百姓做主，留下个好名声。曹文海泪如雨降，老干爹您放心吧，皇恩浩大，往上说我得对得起皇上和朝廷，往下说我得对得起老干爹的栽培，我也得对得起我全家人和玉姑啊。身为官员，不给老百姓做主，骂名千载，死都有余辜。您听我的好消息，好孩子，有出息。切记，遇上疑难案件，随时沟通信息，到时候我可以帮忙。多谢老人家。哎呀，曹文海乐坏了，回到家里的跟玉姑打点行囊，挑良辰斋吉日到石门县是走马上任。咱这么说吧，新官上任3把火呀，到这叭处理了很多疑难案件，官升甚佳，受到一致的好评。这曹大人年纪不大，有2下子，的确是个清官，了不起。也有人说他甭美，咱石门县这儿净出刁民呢，大案要案多的是，叫他断吧，早晚有一天他得做瘪子。有人也说未必啊，这姓曹的有根儿啊，这小伙子是个茬子，未必能把他难得住。有的人说咱打个赌，看看有没有他做瘪子的时候，我就不相信难不住他。那么究竟曹文海能不能断得了一案？